我和男朋友的女友是闺蜜，这才发现她脚踏两只船。闺蜜正准备打电话骂人，我按住她的手，浅浅一笑，这样也太便宜她了。思路打开，该我们玩她了。周六，闺蜜约她爬泰山；周日，我继续约她爬泰山。我和闺蜜江曼宁差不多同时脱单，但直到很久之后，我们才聊起彼此的男朋友。这天，我俩坐在奶茶店里看星座运势。我们两人的星座都看完后，江曼宁并没有立即返回页面，而是继续往下滑了滑，然后一脸娇羞地说道：“我男朋友是狮子座，我来看看他这周的运势如何。”我立即又凑了过去，这要巧的吗？我男朋友也是狮子座。看着看着，页面下方忽然跳出一个 MBTI 测试，我想到了什么，便顺嘴提了一句：“我男朋友是 INFJ， 我是 ENFP， 网上说我们俩可是天生一对呢。”江曼宁有些激动，我男朋友也是 INFJ。对了，你之前是不是说你男朋友比你大3岁来着？我男朋友也是。谈到各自的男朋友，我俩的嘴角一个比一个难压，周围的空气都像抹了层糖霜。随着聊得越多，我们发现男朋友的共同点就越多。最后我俩不禁感慨，不愧是好闺蜜，连男朋友都是一个类型。是呀，我们俩真是好有缘呢。江曼宁的手机有新消息进来，她看了一眼，随即露出一个甜甜的笑容，这表情可想而知是谁发来的消息了。她当着我的面打开，屏幕上出现一株盛开的野花，看样子像是下班路上随手拍的。春赏百花冬赏雪，醒一念青，梦一念青。我坏笑着将聊天框里的那行文字读了出来，忍不住打趣：呦呦呦，你男朋友可真聊啊！讨厌！江曼宁害羞地拍了我一下，然后捏着手机回消息。我端起桌上的奶茶嘬了一口，还没等放下，手机也响了起来。瞥见发件人，我笑意加深。咱俩的男朋友连发消息的时间都是前后脚，真是绝了。只是等看清消息内容后，我脸上的笑容骤然消失，身上泛起阵阵冷意，像是被人泼了一盆冰水。因为一模一样的图片和一模一样的文字，我刚在江曼宁手机上看到过。很明显，何启航是个脚踏两只船的渣男，而我和江曼宁就像两个小丑，被他肆意地玩弄着真心。搞清状况后，我和江曼宁都气笑了，无奈地问对方：我是什么很贱的人吗？你说我是不是上辈子杀人了？以前在网上看到2个女生被同一个男人钓鱼，以为是段子，但现在简直是照镜子。不行，我忍不了，我要骂死他！江曼宁怒气冲冲地站了起来，要给渣男打电话。我眼疾手快按住了他，别慌呀，这事还得从长计议。根据回忆，我是在一次兼职的时候认识的何启航，而江曼宁和他是在游戏中加的好友，也就是说，现实中他并不知道我们俩认识。如果是这样，事情就好办了，就这样揭穿他，然后再骂他几句，你解不解气？当然不会，我对他是一片真心，可没想到真心喂了狗。说到这，江曼宁手中的奶茶杯都被他捏变了形。哼，谁说2个女人同时爱上一个男人会大打出手？也可以是联手对付渣男。辜负真心的人要吞1万根针。于是我握住江曼宁的手，勾起唇角，该我们玩他了。我俩当做什么事都没有发生，照常给何启航回了消息。晚上聊天的时候，我装作无意间提起，好怀念城南那家的包子呀。按照以往，他会直接说明早买来给我当早餐，可这次他却迟迟没有回复，原因无他。他刚在5分钟前答应了江曼宁，明早去城北给他买一家老字号的馄饨，光是从城南到城北开车就要1个半小时，再加上他家和到学校的路程，要想赶在早8前给2个人送爱心早餐，那么他5点钟就要出门了。都说撒娇女人最好命，于是我略施小计，我都不敢想明天早上要是能吃到哥哥给我买的包子，我会是个多么幸福的小女孩。你说对吧，哥哥？果然，这招对何启航来说很好使，他很快就回了消息：放心吧，宝宝，明天早上一定准时送达。我要让我家宝宝要做最幸福的小女孩。要是以前的我看到这2句话，不知道又会高兴多久。可现在我只觉得恶心。眼见他答应了下来，我和江曼宁隔着床铺会心一笑。第2天一早，何启航准时给我们送来了早餐，当然他是岔开时间送的。偶然早起一天，他看上去还是那么神采奕奕。不过我们自然不会只让他送1天。周2，他勉勉强强维持住了自己清爽的形象。周3，说话的嗓音开始带着一些哑，聊个天的功夫就连打了好几个哈欠。等到了晚上，江曼宁将手机举到我面前，皱着眉问：你说我要不要答应？4，何启航发来的语音，语气很是温柔：宝宝，你连续吃了好几天馄饨腻不腻呀？听说城南有家包子味道很不错，要不要明天换换口味，尝尝包子？我忍不住冷哼一声，这何启航倒是不傻，这么快就想到了对策。其实他平时工作挺忙的，每天在这么早起，的确累人。但是谁让他同时谈2个女朋友呢？这要是只谈1个，哪会这么累？我思索了半晌，抬头问江曼宁：你馄饨吃腻了没？他朝我点了点头，有点。那就答应他吧。眼见曼宁答应了明早吃包子，何启航发了一个快乐小狗的表情包，我就看不得他这么开心，于是掏出手机给何启航发去消息：哥哥，天天早上吃包子我有些腻了，明天早上我可以换个早餐吗？对面过了半晌才回复：宝宝想吃什么呀？在这半晌里，我猜他是在犹豫，因为他怕我想吃的早餐在城北，这样他就又要横跨整个市区买早饭了。不过他可能又转念一想，应该不会有这要巧的事情，所以才这样回了消息。我给他发去一个地址，他几乎是秒回：没问题，包我身上。他应该是看到地址在城南，所以才会答应得如此爽快。于是我又不慌不忙地告诉他：不过这家店的早餐是限量的，每天5点半就有人开始排队了，哥哥你可得去早些。
答应的事情不好再反悔，何启航也只能默默接受了。从他家到早餐店大概需要半个小时车程，所以他明天还是得5点起床。等到了周五，何启航的眼下已经挂上了黑眼圈。我假装心疼地说：“哥哥这些天给我买早餐辛苦了，明早我自己去食堂吃些就好了。周六你就在家好好休息吧。”许是睡眠实在不足，何启航没再说些什么，就点了点头。当然了，我这么说可不是真的心疼他了，而是周六江曼宁邀约他去爬山，我得给他腾些时间啊。周六晚上，曼宁回来得很晚，一进宿舍他就直接趴在了床上。他平时最爱干净了，是绝对不会穿着出门的衣服碰到床的，可想而知他是有多累。我倒了杯温水给曼宁递过去，他一口气将杯子里的水喝完，这才舔舔嘴唇和我说：“泰山真不是一般人爬的，我今天的运动步数创了新高，一共4万多步呢。你知道吗？我下山的时候腿都开始抖了。”我贴心的给曼宁捏了捏腿，问道：“何启航怎么样？他累不累？”曼宁回想了一下，他应该也挺累的，回来的路上连话都少了。既然这样，那可就太棒了。曼宁郑重地拍了拍我的肩膀：“夏梦清，明天就看你的了。”我拍了拍胸脯，朝他比了一个 OK 的手势。第二天一早，我敲响了何启航家的大门。开门时的他头发乱糟糟的，走起路来有气无力，像是一株失去水分的植物。我想起出门前江曼宁躺在床上哀嚎：“谁来替我上个厕所呀？怎么一觉醒来身上更疼了？”所以何启航应该也不例外。我径直拉开他卧室的窗帘，看着窗外的阳光，对其说道：“这么美好的天气，怎么能浪费在睡觉上面呢？我们去爬泰山吧。”听到泰山2字，何启航的身形有些摇晃，惺忪的睡眼立刻就聚上了焦。他顿了顿，有些勉为其难的开口：“那个宝宝，我们下周再去好不好？”我立马变得委屈起来。可是我下周大姨妈会来，就不适合爬山了呢。那咱们就下周去。不行，下周天气就热了，还是今天最适合了。没等他再找些借口，我直接把他推进了卫生间，关上了门，然后隔着玻璃对他说：“哥哥你快点，我在外面等你哦。”6等到了山脚，看着巍峨耸立的高山，何启航拉住了我的胳膊：“宝宝，咱们坐缆车上山吧。”我立刻否决了他的建议。坐缆车上山多没有意思啊！我们一起爬上去，既浪漫又能锻炼身体。但何启航还是坚持想要坐缆车。我将其从上到下扫了一眼，然后附在他耳朵上小声地问：“哥哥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体虚，爬不上去啊？”此话一出，何启航立马变了脸色，腰杆挺得老直。笑话，我怎么可能体虚？我是怕宝宝累着。我活动了筋骨，又拍了拍身上的运动装备。我不怕累。何启航咽了口水，大手向前一挥：“走，出发！”果然 ，strong 的男人最可爱了。出发没一会，何启航看到块空地，就拉住了我，提议道：“宝宝歇一会儿，别累着了。”我知道其实是他累了，但我还是配合他停了下来。只见他皱着眉，缓缓地坐上一块大石头，那表情光是看着都替他感觉到了酸痛。他双手装作不经意，实则努力地捏着腿缓解。我休息好了，咱们继续吧。没等何启航把石头捂热，我就站了起来，继续向前出发。啊，这么快呀！见我已经走远，他只好艰难起身追了上来。山路蜿蜒，在何启航第9次停下来休息的时候，我看着他，心里默念：“你就歇吧，我要开始做腰了。”哎呀，好疼啊！我坐在地上捂着脚踝，泪眼婆娑地看向何启航：“怎么了，宝宝？”他立即过来替我检查。给他看了一眼后，我便匆匆用裤脚遮住脚踝，以免被他发现我是装的。他看着盘旋而上的山路，喃喃道：“看来这山是爬不成了，咱们就在这歇吧。等你好些了，再坐缆车下山。”此刻的他不知道是对我的关心多一些，还是为不用继续爬山了而感到的庆幸多一些。我只盯着他看，沉默着不说话。你怎么了？我垂下了头，假装自责道：“都怪我不小心，再往上一段就能到山顶了，就能跟哥哥一起看日落了。听说一起看过日落的人会永远记得彼此呢。我真的好想要一辈子把哥哥放在心上。”一口气说完这些，我猛地咽了口水，压下自己的恶心感。就在这时，一旁休息的大爷助攻道：“小伙子，你看起来身强力壮的，把你女朋友背上去得了。这小姑娘看起来是真的很喜欢你呀，如果看不到日落，她肯定会很伤心的。”我猛地抬起头，眨着星星眼看他：“可以吗，哥哥？”四周的人都朝我们看过来，甚至有人在为他加油打气。何启航捏了捏掌心，像是做了一个很大的决心。他蹲下了身子：“上来吧。”我兴奋地爬了上去，还没走几步，何启航的身体就抖得越来越厉害。“你是不是很累呀？”然而 strong 的他选择了嘴硬：“我背着我的全世界，怎么会累呢？”仗着他后脑勺没长眼睛，我肆意地翻着白眼，然而嘴上却说：“哥哥真的很强壮呢。”在我一顿彩虹屁下，他咬着牙背着我来到了山顶。汗水浸湿了他的头发，他再也顾不得形象，直接躺在地上喘着粗气。夕阳仿佛用尽了所有的余晖，将天空烙印成一片橙黄色。绵延的山峦在落日的映照下如梦如幻。终究，我一个人看完了日落，因为何启航全程都躺在一边的地上。等到人群散开，我蹲下拍了拍他的肩膀：“咱们走吧。”何启航用胳膊撑着起身，好不容易站起来，又因为腿软直接滑倒在地。“我不行了，快喊人救我 ！”strong 的他这下彻底装不下去了。最后的最后，何启航是被人用担架抬下山的。一路上，行人都向他行注目礼，他觉得丢脸，扯过一块白布盖在了自己的脸上。这样一来，便听到有人说：“天哪，那人爬山爬死掉了！愿逝者安息，阿门。天堂没有痛苦，一路走好。这脸要也不是，不要也不是。”
于是何启航在丢脸和去世之间实现了丢脸到想死。可是属于我们的游戏才刚刚开始。餐厅里等了好久，服务员终于将菜端上了桌。可就在要动筷子的时候，何启航的手机响了。稍等一下，我接个电话。他慌慌张张一直走到店外，这才接通。等回来的时候，他满脸的歉意。对不起啊，宝宝，我不能陪你吃饭了。我负责的项目出了点问题，我得去趟公司。我口头抱怨了一番，最后还是善解人意道。你去吧，工作要紧。等他走后，江曼宁坐上了何启航原来的位子。那快吃吧。江曼宁一看，全是他爱吃的菜，兴奋地搓了搓手。所以你是怎么将它支开的？江曼宁一边吃一边笑着回答。也没什么，就是骗他坐错了公交车，到了一个偏僻的地方，头有点发晕，还打不到车回学校。我忍不住朝着他打趣道：哇哦，你老公真的好关心你哦。江曼宁虎躯一震，一脸恶心状。你老公？我不甘示弱，立即反驳：你老公。于是我俩就像小学生吵了起来。你老公，你老公。等估摸着何启航快赶到那地方了，江曼宁又给他拨了电话：我打到车了，你不用过来接我了。虽然但是还是很谢谢你。江曼宁刚挂完电话一会儿，我的电话又响了起来。宝宝，公司的事情已经解决了，我现在就回去陪你。我挽着江曼宁的胳膊逛街，却故作遗憾道：我以为你要忙到很晚，就先回宿舍午睡了。今天有点累了，咱们下次再约吧。挂了电话，我和江曼宁都忍不住偷笑。耍弄渣男真是件开心的事情。又是一个周末，何启航约了江曼宁去逛商场。他不知道的是，我也跟着去了。江曼宁拿了一件连衣裙去了试衣间，何启航则悠闲地坐在一旁掏出了手机。我瞅准时机给他发去了消息：哥哥，你是不是在外面？我好像看到你了。何启航没有回我，但我知道他一定是看见了，因为他噌地从椅子上站了起来，紧张地从店里探出头来，环顾四周，滑稽的样子像是一个正在放风的小偷。不过他不会发现我，因为我坐在他上一层的甜品店，一盆绿植将我遮盖得严严实实。还没找到我，江曼宁就先从试衣间里面出来了。何启航赶紧摁灭了手机，拉着曼宁往店的最里面走去。他拿了另一件往曼宁身上比了比，想来是想让他赶紧再去试衣间，免得被我发现。等到江曼宁又去换衣服，他这才重新打开手机，然后就发现了我给他发的新消息：亚比囧囧，我认错人了，不过那个人背影和哥哥真的很像耶。哥哥，你现在在干嘛呀？得知我只是认错了人，何启航明显松了口气。他重新坐回了店里的椅子上，翘起二郎腿给我回复：我在家打游戏呢。哥哥你真好，打游戏还能抽出时间回我消息，我好感动。宝宝当然是最重要的。没聊两句，江曼宁又从试衣间出来了。于是何启航赶紧找了借口：队友太菜了，我去帮帮他们。你去吧。这次的他倒是慢条斯理地围着江曼宁细细打量了一番，俨然是个贴心的男朋友。不知道店员说了些什么，何启航笑得很是灿烂。于是我擦了擦嘴角，乘着扶梯下楼了。也不知道他接下来还笑不笑得出来呢。我走到何启航身旁，拍了拍他的肩膀，眼瞅着他的表情一点点僵硬在脸上，我在心里忍不住暗爽，真是太喜欢这种抓包的感觉了。你不是说你在家打游戏吗？怎么在这里啊？为什么要骗我？你是不是背着我干坏事了？何启航偷偷瞄了一眼洗手间的方向，当机立断地将我拉到了一旁。他摸了摸鼻子，谎话张口就来：这不是520块到了，我是来商场给你挑礼物的，想着给你一个惊喜，这才没有告诉你实情。为了增加可信度，他又加了一句：正好你也在这，那就自己选吧。这倒真是个惊喜。本来我只是想戏弄他一番，看看他惊慌失措的模样。既然他想送礼物，这个机会自然是要给他的。于是我指了指前面的金店，那就去那看看吧。然后悄悄给正在上洗手间的江曼宁发消息汇报情况。陪我选款的期间，他一直不停地看着手表。也是，毕竟他另一个女朋友也在这呢。想来是为了节约时间，在我选好之后，他二话不说就付了款。这倒是我们在一起这么久，他付款最快的一次。等出了店门，何启航刚想说些什么，我就打断了他。我朋友刚好也在这个商场，我想和他再逛一会儿。既然礼物选好了，你要不要先回去？明明如释重负，他却还装着一副依依不舍的模样，虚伪道：那好吧。我朝他挥了挥手告别。这边我刚走开，江曼宁便找上了他。阿航，你在这干什么？刚才我上完厕所找不到你，可着急了。何启航又摸了摸鼻子，谎话张口就来：这不是520块到了，我想买个礼物给你个惊喜，正好你过来了，那就自己选吧。江曼宁满脸惊喜状，看着眼前的金店笑了笑：那咱们就去这家看看吧。何启航只好咬了咬牙，又跟了进去。江曼宁回到宿舍，她将项链取下来，然后戴在了我的脖子上。那你喜欢的那一款，我帮你拿下了。同时，我将桌上的盒子打开递给她。你喜欢的是这款手链，没错吧？我对着镜子欣赏了半天，感慨道：终于有一件不一样的礼物了。江曼宁淡淡应了一声：是啊，可真不容易呢。在发现何启航同时和我们俩谈恋爱后，我俩对他的信任瞬间崩塌。之后对收到的礼物进行了一顿复盘。他说这个戒指是他自己手工做的，全世界只有一个。我默不作声，掏出了一个同款。他当时说这个镯子花了他1个月的工资呢。江曼宁捏了捏自己那只成色差不多的镯子，他当时也是这么和我说的。哎，你说他哪来那么多钱，同时送我们2个呢？我俩一寻思，找机构验了一下真伪，好吗？我们俩收到的都是假货。不仅如此，鉴定人员还告诉我们，这种假翡翠手镯的制作过程中使用了大量化学物质，
长期佩戴有害物质很有可能侵入皮肤，造成不可预测的损害。想到这，我就气不打一处来。想当初为了回礼，我可是啃了1个月馒头。现在想来，我真是蛮好笑的。上一秒江曼宁还在嘲笑我，下一秒我反问她：怎么，你没做这种傻事？江曼宁立刻不笑了，垂着头小声的回答：我啃的方便面。说完，我俩忍不住抱头呜呜呜。好在终于逮到机会，让他出了点血。接连又耍了他几次后，我们都觉得有些腻了，所以游戏该升级了。12见面前，我特地叮嘱何启航要穿情侣装。他远远看到我时就放缓了脚步，眉头紧锁，疑惑地看着我。我瞥了他一眼，立即质问道：都跟你说了要穿情侣装，你为什么不穿？他看了看我身上的白色连衣裙，又看了看自己的蓝色衬衫，一脸茫然。其实他并没有穿错，只是前段时间我和江曼宁都送了套情侣装给他。我送给他的确是蓝色系的情侣装，而江曼宁送的才是白色系的。只不过我和江曼宁换了衣服，就是想知道他会作何反应，是聪明的反应过来我和江曼宁实际上认识，这么做是在耍他，又或者是认为自己记忆出现了偏差。他沉默了很久，最后的最后选择了相信自己。不过不是相信自己的记忆，而是相信自己是个有魅力的男人，能同时让2个女孩对自己死心塌地，又自信地认为同时玩弄2个女孩的感情对他来说不过是件游刃有余的事情。至于这样一个小小的错误，非常容易糊弄过去。对不起宝宝，我忘记了，我发誓下次我一定记得穿，绝对不会再犯同样的错误。他立即乖乖朝着我道歉，态度认真且诚恳，让人想要继续责备都没了底气。于是我软下语气回答：那你下次一定要记得哦。何启航立即应了下来，脸上的笑透出几分得逞。此刻他的心里一定在想，他也太好骗了，估计他怎么也没想到，其实被骗的是他。其实在心理学上有一种效应叫做煤气灯效应，它只通过一些心理操控，使对方怀疑自己的记忆、感知或理智，进而可能促进对方的混乱、焦虑和抑郁，甚至在某些情况下导致精神病的发展。13哥哥，你上次送我的明明是项链，你怎么说成是手链啊？我对草莓过敏，你都忘了吗？我们没有一起坐过摩天轮啊，你心里在想着谁啊？我和江曼宁不断上演这样的伎俩，又不断的无条件原谅他，营造出一种恋爱脑，这辈子都对他死心塌地，爱他爱到不行的人设。所以何启航一直非常自信，他坚信我和江曼宁被他的人格魅力征服了，而从未想过我俩可能认识。平心而论，何启航长得帅，情绪又稳定，还有一份人人艳羡的好工作，的确是有一些魅力在身上的，否则我和江曼宁也不会同时爱上他。但他渣的本质磨灭了他一切的闪光点，在人为制造的混淆中，每一次我们都会假装开玩笑的提一嘴，你怕是得了健忘症吧，以此来给他一种心理暗示，不断的让他对自己产生怀疑。14我约了何启航看电影，但是我没去，去的是江曼宁。好巧啊，你怎么也在这里？江曼宁一脸微笑地问他。何启航愣了愣神，眼神立即闪躲起来，紧握的双手直接出卖了他内心的慌乱。我知道在他的记忆里跟他看电影的人应该是我。见他迟迟没有回应，于是江曼宁又问，你是陪你女朋友来看电影的吗？何启航木讷地点了点头，随即又飞快地摇了摇头。江曼宁捂嘴笑了起来，他拍了拍他的肩膀，语气里带着些俏皮，我的男朋友怎么一点也不幽默？瞧你那呆呆的表情，怎么没看出来我在和你开玩笑吗？算了，你在这等一下，我先去买个爆米花。待江曼宁转身去买爆米花，何启航立即掏出了手机，手指翻飞。我知道他是想通过聊天记录来确认约他看电影的到底是谁，不过我们当然早就考虑过这个问题，所以我是在语音通话的时候约的他，没留下任何文字或语音记录。当然为了混淆记忆，江曼宁也在差不多时间给何启航打了语音电话，所以如果想单凭语音通话记录来确定很难。在混淆视听这种事上，我和江曼宁已经出神入化，绝不会留下蛛丝马迹。买好爆米花后，江曼宁挽着还有些疑虑的何启航进了电影院。等到电影开场，我这才慢悠悠地坐到了最后一排。很快，精彩的剧情让何启航放下了怀疑，他专注于情节，忽视了周围发生的一切。2个小时一晃而过，结束了，咱们走吧。何启航牵起身边的人，顺着人流有序退场。等到了门口，他忽然愣在了原地，脸色在一瞬间变得苍白。哥哥，你怎么了？我歪着头笑，一脸关切地问他。15就在15分钟前，趁着江曼宁上厕所的时候，我俩在洗手间互换了衣服。为了更具迷惑性，我俩还弄了同样的发型。我不知道此时何启航到底在想什么，只感觉他的手在不停地抖动，手心有冷汗不停地渗出。你什么时候来的？他一脸的不可思议，哆嗦着唇问道。我一直在这啊，我们不是刚一起看电影吗？本以为经过那么多次的混淆训练，他这次会一如既往地怀疑自己，却没想到他听了我的回答后疯狂摇头，他的呼吸变得越来越急促，情绪也越来越不受控制。忽然他攥紧我的胳膊，朝着我大声吼道，不是你，你是不是在耍我？我被他突如其来的举动吓到了，但他说的是疑问句，并没有直接点出问题所在，这说明他还是有疑虑在的。于是我捏了捏自己的手心，迫使自己冷静下来，看着他的眼睛认真地说道，我是3点10分到这的，当时还跟你开玩笑说你怎么在这，是来陪女朋友看电影的吗？接着我让你在这等一会儿，我去买了一桶爆米花，买完爆米花之后我就挽着你进来了，你看买爆米花的付款记录还在这。我调出付款记录放在了他的面前。何启航盯着手机没说话，脸上的表情又凝重了几分。我知道他的心理防线正在一点点瓦解，
于是，在他迟疑的片刻，我赶紧补充道：“哥哥，你最近真的越来越糊涂了，你是不是真的得了健忘症？”我加重了健忘症这3个字。终于，他的视线淡了下来，闭上了眼睛，不停地揉着太阳穴。沉默了很久，他长长叹了口气，满怀歉意地说道：“对不起，刚才吓到你了吧？我也不知道我最近是怎么了，最近总是把很多事情弄混，可能我真的生了什么病吧。”听他这么说，我终于松了口气，忍不住在心中暗自欢喜，因为真的很明显，他焦虑了，混乱了。我拍了拍他的后背，假装安慰：“没关系，你回去好好睡一觉，可能就好了。”16凌晨3点，我站在宿舍的阳台，给何启航拨去了电话。“哥哥，你在睡觉吗？”何启航的嗓音十分慵懒。“刚被铃声吵醒。你这个点打电话是遇到什么事了吗？”我急促地开口。“就是我刚刚做了个梦，梦到你。”我顿了顿，随即转移了话题。“哎呀，其实也没什么，就是想你了，想听听你的声音。”话听到一半，最是令人抓心挠肝。何启航也不例外，他以为我梦到什么甜甜蜜蜜的事情了，轻笑了一声追问：“梦到我什么啦？”我没有直接告诉他，但越是这样，他就越是好奇。最后，我只好满怀歉意地说：“我梦到你死了，梦里的你是个脚踏2只船的渣男，口口声声说爱我，却又背着我招惹了另一个女孩。在去找你问清楚的路上，天空忽然下起了大雨，然后一道雷劈了下来，你被劈成了2半。惊醒后，我心慌得厉害，这才想打个电话给你。”电话那头迟迟没有声音传来。“你还在听吗？”“啊，我在呢。”于是我又接着说道：“这个梦简直太离谱了，你肯定不会做梦里那种事的，对吧？都说辜负真心的人最终都没有好下场，但好在你不是。”又是一阵沉默。知道你没事，我就放心了。我要睡觉了，祝你接下来继续睡个好觉哦。挂完电话后，我深深打了个哈欠。何启航接下来能不能睡着我不知道，但我是真的困了。为了给他打这个电话，我可是生生熬到了现在。不过我猜他是睡不着的，因为一个人的梦是巧合。那如果2个人都做了这样的梦呢？不久前，江曼宁也曾和他说过梦到他出轨，然后他发生了意外死掉了。他应该会有所顾忌吧？就让这不存在的梦从玄学的角度再为他增添一些心理压力吧。17有同学在何启航那家公司实习，他和我们八卦道，不知道他生了什么大病，反正整个人像是失了魂魄，工作也不在状态了，总是犯错误。前几天他搞砸了一个很重要的项目，老板一气之下直接把他开了。我和江曼宁听了相视一笑，果然辜负真心的人最终都不会有好下场。临近毕业，我和江曼宁同时跟何启航提了分手，理由也很好找，感受不到他的爱了。毕竟隔三差五弄错女朋友的喜好，混淆一起做过的事情，这怎么能叫爱呢？虽然这一切都是人为的，但何启航永远都不会知道了。听说 Double 的断崖式分手使他极度不适，整个人陷入了深深的抑郁中，再加上失业，他一个想不开，打开了煤气灶准备自杀，但好在被人救了。不过由于吸入过多的一氧化碳，他的中枢神经受到了不可逆的损伤，即使积极治疗，也容易存在癫痫、偏瘫等后遗症，且无法恢复。我和江曼宁顺利毕业，又在同一个城市拿到了 offer，2家公司离得很近，于是我们租了个2居室，又快快乐乐地住在了一起。就这样，在新的城市开启了新的人生。祝愿我们的新生活里都不会再有渣男。